在这个充满了生活张力与无尽希望，仿佛被大自然最纯净的笔触精心勾勒过的清晨，当那一抹如同神圣绸缎般的金红色晨曦，带着泥土深处苏醒的芬芳和远方山峦清冷的露水气息，悄无声息地穿透那层层叠叠、如梦似幻的轻盈云霭，将整片承载着母子4人全部梦想与生存重量的古老土地，都镀上了一层辉煌且神圣的光泽时，我们再次见到了那位坚韧不拔、令人肃然起敬的单身母亲。她正以一种近乎庄严的姿态，开启了忙碌而充实的一天。正如大家在高清镜头中所极其清晰、不带一丝杂质地捕捉到的画面那样，这一天的序幕并非由沉重的劳作拉开，而是源于一份最细腻、最深沉、足以消融世间一切苦难的母爱。在那座虽然简陋却被打理得井井有条且充满了生命温度的宽敞院落中央，母亲正静静地坐在那张被岁月磨得光滑的小凳上，眼神中盛满了温柔的湖水。她正极其专注且耐心地为她那纯真可爱的女儿梳理着那一头如墨色瀑布般垂下的长发。她那双由于长期与镰刀、铁锹和粗糙农作物打交道而布满了厚厚老茧的手，在接触到女儿发丝的一瞬间，仿佛被施了某种温柔的魔法，变得异常轻盈与灵巧。每一个指尖的跳动，每一缕发丝的缠绕，都像是高明的琴师在拨弄着一曲关于生命的温暖旋律。他极其细致地将发丝分成均匀的脊骨，用那种只有母亲才具备的灵巧手劲，编织着既漂亮又结实的辫子。阳光洒在他们母女的背影上，映照出一种超越了物质匮乏、直抵灵魂深处的生命尊严。这份来自母亲指尖的温度，不仅是在整理孩子的仪容，更是在这充满变数的生活中，为孩子稚嫩的心灵筑起一座永不坍塌、充满了绝对安全感的情感堡垒。此时的天气好得令人沉醉，那蔚蓝如宝石般透明的天空下，几朵洁白如雪、形态各异的云朵正悠闲地在头顶散步，微风拂过，带来了野花的幽香和远处林间的沙沙声。母亲一边细心地编着辫子，一边不时侧过头，用那极其温柔且富有耐心的语气跟女儿说着悄悄话。这种寓情于景、寓教于爱的晨间仪式，让每一个目睹这一幕的人都会不由自主地感受到一种灵魂被洗涤的宁静与感动。在完成了这极其温馨、充满了仪式感的一幕后，这位永不停歇、身体里仿佛蕴含着无穷能量的伟大母亲，
立刻极其利索地转换了角色，从一个温情的抚育者变回了那个无坚不摧、独自硬抗生活的家庭顶梁柱。他轻轻拍了拍女儿的肩膀，示意辫子已经编好，随后迅速站起身来，眼神瞬间变得坚定且充满了力量，开始投入到那极其繁重、琐碎且永无止境的家务劳动之中。与此同时，家里的3个孩子正沉浸在属于他们最纯真、最无忧无虑的童年时光里。他们在宽广的院落中尽情地奔跑、追逐，那稚嫩而清亮的欢笑声，如同山间最清澈的泉水，在寂静的清晨显得格外有力且动人。这种在苦难生活的缝隙中开出的幸福之花，由于背景的艰辛而显得愈发弥足珍贵。母亲在忙碌的间隙，会不时抬头看一眼这些活泼可爱的生命。那一刻，她原本因为长期高强度体力劳动而略显疲惫，布满风霜的面庞会瞬间焕发出一种动人的母性光辉，仿佛所有的汗水与劳累，只要能换来孩子们哪怕1分钟的无忧无虑，都是这世间最值得、最神圣的交易。紧接着，他来到了存放粮食的简陋库房，开启了今天极其繁重的谷物处理环节。由于要维持家里庞大家禽群落的生存，他必须亲手将那些坚硬的原始谷物进行筛选、脱壳并粉碎。大家可以极其震撼地观察到，他动作极其敏捷且利索，手中的工具与谷物摩擦出的沙沙声，在宁静的院落里构成了一曲坚韧的劳动交响乐。他利用极其简陋却极其高效的传统工艺，将那些金灿灿的能量一点点加工成细小、均匀且易于家禽消化的特制饲料。这种对劳动效率的严苛要求和对每一类粮食的极度珍惜，充分展现了他在极其有限的生存资源下，依然努力经营生活、追求效率与秩序的卓越生活智慧。当那一盆盆沉甸甸凝聚了母亲无数次弯腰与汗水的精心配置饲料大功告成时，他顾不上擦拭额头渗出的秘密汗珠，便端起铁盆走向了那个充满了生机与嘈杂鸣叫声的养鸡场。成群结队的母鸡仿佛嗅到了希望的气息，它们扑腾着鲜亮的翅膀，发出此起彼伏、欢快至极的叫声，迅速在母亲脚下汇聚成一个五彩斑斓的生命漩涡。这种万物和谐共生、生生不息的景象，在这一刻成为了这个小村庄里最具有生命张力的壮丽风景。在这一系列连普通成年男子都会感到吃力的体力劳动之后，这位单身母亲并没有给自己留下
哪怕片刻喘息或坐下喝口水的机会，而是再次招呼起3个孩子，带着他们来到了院子另一侧那个安置着一群雪白可爱、长耳朵颤动的小兔子的温馨角落。这不仅是一次简单的喂食，更是一场关于责任感、同情心与生命教育的实地教学。孩子们在母亲温柔且严厉的注视下，极其乖巧地围坐在兔子笼旁，学着母亲的样子，将早起采集的还带着晶莹露珠和泥土芳香的翠绿青草，极其用心地递给那些温顺的小生命。看着小兔子们蠕动着3瓣嘴，欢快且贪婪地咀嚼着大自然的馈赠，孩子们那纯净的如同山间初雪般的眼神中，不仅充满了孩童的好奇，更生发出了对弱小生命的怜悯与关爱。这种寓教于老，在极其平凡的农耕活动中潜移默化培养孩子善良天性的教育方式，无疑会在他们幼小且可塑的心灵深处种下坚毅、博爱与勤劳的种子，让这位母亲平凡的每一个劳作瞬间都升华为一种伟大的生命传承与灵魂塑造。而就在整段视频即将步入高潮的时刻，这位永远处于奋斗状态、永远充满创造力与生命韧性的母亲，再次向我们展现了她那不凡且令人惊叹的一面。她来到了一块空旷、原本堆满杂物且充满无限可能性的土地上，拿起了沉重的测量工具和锋利的开垦器具，开始极其认真地测量地形，挖掘基槽，并亲手搬运着那些沉重的建筑材料。他那由于长期负重、长期与命运搏斗而显得肌肉线条分明，虽然单薄却异常挺拔的脊背，在正午阳光的直射下闪烁着一种近乎悲壮却极其坚毅的光芒。它似乎正在酝酿一个全新的、极其宏大的家园改造或产业升级计划。他一会儿蹲下身子，鼻尖几乎贴近地面，极其仔细地观察着每一寸土层的结实程度，一会儿又站起身来，在烈日下大汗淋漓地夯实着新建筑的地基。那种对未来的长远筹谋，对家园建设的近乎痴迷的执着，不仅向我们展示了她那超越性别限制的卓越体力，更展示了她作为一个完全独立的女性，在面对荒野、面对匮乏、面对重重困境时那种不屈不挠、白手起家，是要改变命运的惊人意志力。看到这里，屏幕前的每一位观众一定都会感到由衷的好奇与强烈的震撼。这位全能且伟大的母亲，究竟在用她那双勤劳的手建造什么？是一个更加稳固、足以抵御未来所有风雨的坚固庇护所，
还是一个能为这母子4人带来更多经济来源，让他们彻底摆脱贫困阴影的新兴产业。这种悬念的设置，让我们对他接下来的每一个动作都充满了期待与敬畏。通过这段记录了单身母亲如何从温柔的晨间梳妆开始，到琐碎繁重的农活打理，再到与孩子们之间那份神圣且和谐的情感互动，最后到独自承担起建筑工人的重任，在大地上挥洒汗水的真实且充满情感张力的画面。如果你也曾感受到灵魂深处那种被伟大的母爱与不屈的汗水共同滋养后的强烈震撼、心酸与共鸣，如果你也被这位平凡女性身上那种自强不息，即便遭遇万般磨难与命运不公，也依然要死死守护家庭温度，守护孩子未来的伟大精神所深深打动，那么请务必不要吝啬你的一份微小却至关重要的支持。我们诚挚地邀请你，请一定要点击下方的订阅按钮，长期关注我们的频道，并为这位正在用生命书写母爱史诗，用双手在这片古老土地上创造生命奇迹的母亲点赞、分享。你们的每一次订阅，苦涩却又处处布满阳光的奋斗旅程。愿这份坚韧的力量能够化作一束光，跨越屏幕的阻隔，传递给每一个正在困境中挣扎，甚至想要放弃的人。让我们共同相信勤劳的价值。祝愿大家家庭幸福美满，身体健康，万事如意。我们已经迫不及待地想要在下一期视频中为大家揭晓那个神秘建筑的真相了。大家一定要记得来看哦。下期视频再见，拜拜。